香港一年一度的荡妇游行迈入第五届，然而当地女性遭性侵的事件却一再重演。上百名示威者昨天高举布条，反对社会歧视女性形象和衣着，有的甚至打扮性感，希望纠正外界的错误观念，不要认为女性衣着性感遭性侵就是咎由自取。示威者从高等法院游行到兰桂坊前，在法院外高喊口号，声援近来两宗裁决不公的性侵案，其中一宗正是残疾院前院长张建华涉嫌性侵智障女院友的案件，不过这名院长却获得撤销控状。示威群体更要求政府成立调查委员会彻查这起案件，同时制定措施保障障友的基本权益。I was sexually assaulted in Hong Kong before in Lan Kwai Fong, and I was wearing high heels, short skirt, drinking, talking to strangers, and so I got blamed for all of that. Who blamed you? For example, my family, friends. Yeah, it was not just one person. Yeah, it's very prevalent in the culture.有的示威者甚至带着幼小的女儿一同上街，希望从小灌输女儿女性权益，让她长大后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衣着。我对点样教仔女都好，都系牵涉紧我系能够俾佢多啲选择，无论喺即系性嘅方便或者性别嘅方便，都希望佢能够多啲选择。我唔想由我喺一个咁亲嘅人入边都令俾佢更多限制，我想俾佢多啲。选择的时候出到社会就可以能够更容易处理到他自己。荡妇游行2011年起源于加拿大多伦多，当地警方因为曾经指责女性穿着暴露才会酿成遭性侵的下场，过火言论引起多个国家接连发起类似示威，为妇女的安全和权益发声。